既然要去书店，那咱们先不吃这些东西，拿过去和小军一起吃，他的喜好跟我一样的。现在他比我更能吃一点，他已经显怀，肚子里那个正是需要营养的时候，一天要吃上好几顿。杜雨萌说道，那他胖了吗？我见我公司那些怀孕的女员工，怀孕后那体重很快就飙升，人胖了一圈又一圈。他们说怀孕后早期有妊娠反应，吃不得不多或者吃不下，没有妊娠反应后就很能吃，控制不住嘴巴，人就胖了。说很多女人都会半胎大。海童赶紧问他，你看我胖不胖？他也能吃，你显怀还不算明显，看上去也就是略微圆润一点，不算胖。海童略松口气，他说道，亏得我还上班，每天在外面忙碌，要是待在家里养胎，我肯定像头猪似的会被养得圆滚滚的。他坚持孕后都要上班，不仅仅是生意忙，还怕自己天天在家里吃饱睡，睡了吃会被养成一头猪。他身体很好，又有功夫底子，比普通的女性更好一点。计划是怀孕8个月了，再在家里休息待产。生完孩子后，他也要抓紧时间锻炼身体，减肥，恢复孕前的体重。虽然战印说过，不管他变成什么样子，他都会永远爱他。海童却不放纵自己，要懂得爱惜自己，保养自己。男人的话，有时候听听就好，当不得真的。当初周红林不也对他姐说过那样的话，不也对他姐很好，后来呢？他姐身材走样后，周红林就开始嫌弃他姐在外面找小三了。怀孕又不是生病，只要不干重活，没多大问题的。我公司里很多女职员怀孕了，都会坚持上班到怀孕8个月左右才会休假。我见过一个工作狂职员，她生儿子时坚持到孕9个多月才休息，休假1个星期就生了她儿子。儿子满3个月后，她就赶紧回公司上班了。我都说让她可以休产假到孩子半岁再上班，她不肯。海童说道，不是她不想休，是她有生活压力，也怕休产假的时间太长，原来的职位被别人做了去。职场竞争力很大，能爬到一定职位都是付出了很多努力的，没有人会舍得将自己努力那么久才坐上的位置让给别人的。杜雨萌噎了噎后说道，也是，他们都是上位者，体会不到下面的职员在工作中的焦虑及压力。说走就走，两个人提着杜雨萌买的水果和点心走出了海童的办公室。海童的专车司机在保安室和值班保安在聊天，看到海童出来，立即从保安室走出来，迎向海童两人，脸上带出笑，问着海童，大少奶奶要出去吗？去书店。司机帮海童拉开车门，等两个人上了车，他才回到驾驶座上。值班的保安赶紧打开了公司的大门。很快，司机开着车载着海童他们出去。车子驶出了公司后，很快便有一辆黑色的轿车尾随，这是战印安排保护海童的2名保镖。海童在公司里上班，他们就在公司附近转悠，时刻留意着。只要海童一离开公司，他们就能立即发现并跟随保护。在路上，海童发了信息给沈小军。等到两人到了书店，沈小军从里面出来，含笑看着海童下车。海童一下车，沈小军便上前去亲热地挽住他的手臂，说道，我以为你今天不过来这里看看呢，大忙人。我算不得大忙人，小飞才是大忙人了。沈小军有点歉意的道，本该是3个人分工合作的，现在很多事情都给了小飞一个人。杜雨萌拎着水果点心下车，沈小军恰好问海童，不是说带个美女过来给我认识认识吗？下车了。沈小军看向杜雨萌，杜雨萌走到他的跟前，落落大方的自我介绍，苏少奶奶，我是杜雨萌，来自海市，冒昧前来打扰你了。沈小军松开了好友，先与杜雨萌握了握手，然后从他手里接过了袋子，笑道，杜小姐你好，海童跟我说了你来看我，我就很开心了，还那么破费买这么多东西过来。杜雨萌老实的道，不瞒君姐，
这些东西是我中午逛街买回来，想和童姐一起吃的。我说来看看君姐，童姐就让我带上这些东西过来，咱们3个一起吃，人多吃的也热闹。她一下子就改口叫君姐，瞬间就拉近了与沈小军的距离。沈小军哈哈的笑，有好东西就是要跟大家分享，独食难肥。又与海童交换了一下眼神，觉得杜雨萌倒是老实，同时还羡慕海童每天一个妯娌就是多添一个朋友。海童的每个妯娌都是品性极好的女孩子。苏南的兄弟们还没有娶妻，沈小军不知道他以后的那些妯娌好不好相处，只知道苏少主的另一半是个爽利的人。苏南跟他说，以后他的妯娌们好相处的就多来往点，要是不好相处的就叫他少跟他们打交道，少来往，他只要和程沁打好交道就行。苏家以后的当家太太是程沁。2个人招呼着杜雨萌进店。杜雨萌进店后打量了一下店里的环境，这间书店占地平方不算大，不过收拾的整齐，打扫的干净，每个年级的资料书、课外读物都被间隔开来，书格上有大字标签，方便学生们找到自己想要的书。收银台上放着一只招财猫，靠墙边摆放着一只花瓶，花瓶里面养着3株富贵竹，富贵竹叶绿油油的，长势旺盛。台面上还放着一本应该是沈小军正在看的书，书被打开，书面向上附在那里。听说沈小军很喜欢看，才会和海童合伙开了这间书店，既能赚点钱，还能看书。店里有一排书架是摆放着各类的，不过摆在最后面一排。他们平时的生意靠着前面这所中学，学生学习重，家长一般不喜欢学生们看。那一排书架上的各类偶尔会卖出去几本或者租出去一些，大多数都是沈小军在看。海童提着水果进了厨房里清洗。沈小军请杜雨萌坐下后问他，雨萌喝茶还是喝水？杜雨萌都自来熟的叫她君姐了，他也就直呼雨萌的名字了。给我一杯温开水可以了，麻烦君姐了。在童姐那里喝了一杯咖啡，不敢再喝茶，怕晚上睡不着。沈小军怀念地道，我都好几个月没有喝个咖啡了，怀念以前1天喝1次咖啡的日子。我也是喝多了就睡不着，一般就是早上到店里就喝1杯，能撑到下午，不会影响晚上休息。他给杜雨萌倒来了一杯温开水，打算在管城玩几天。沈小军拿起了未看完了那本小书，在看到的那个页面折了一个角，便合上了书本，等有空了再继续看。晚2天就要回去了，公司里也忙，年底了都忙，我们书店下周就可以暂时休息，等寒假过后再开门。这几天也有点忙，学生们需要买寒假作业，学校里也会布置一点作业，然后让学生自行到书店买寒假作业。有些学校则是统一由学校购买发放，不需要学生自行去买。你们忙就是几天时间，学生放假也跟着放假，还是很轻松的。杜雨萌说道，我回海市后到处看看，哪里适合开书店。我也去开间书店，等以后退休了，就守着书店度日。他名下也有些商铺，挑最大间的翻修后开书店，也可以租书，然后在店里间隔出一间小咖啡厅。进店看书的客人可以花点钱买杯咖啡，然后喝着咖啡看着书，他觉得那样的日子真的悠闲惬意。沈小军笑道，你才多大呀，就想着退休以后的生活了。杜雨萌也笑，我是懒又喜欢看，才会和彤彤合伙开了这家书店，就是投资了其他项目，我都是坐等分红的那种，很少去管事，太懒了。家里是收租过日子的，他不想帮着家里收租，就开了书店。现在则是不想待在家里养胎，所以回来看着店。君姐这样挺好的呀，苏总有本事也能养得起君姐，他养得起我，我还是要有自己的收入。咱们女人呀，不管是婚前还是婚后，都要保持经济独立，不要轻易当全职太太。杜雨萌认可的点点头。海童端着清洗好的水果出来，
他将那些水果摆放在一只大的果盘里，切成了块，放上很多小叉子，插着果肉吃，方便。小军吃水果，雨萌买的很新鲜的，我们俩都没有开吃，全都带过来和你一起分享。海童将果盘放在收银台上，然后搬来了一张椅子，在沈小军的旁边坐下，伸手拍了拍沈小军的大腿，又摸了2下，笑道：小军，你这腿是变粗了，粗大腿。雨萌，你来抱抱他的粗大腿，看我有没有说错。他的腿是真的比以前粗了吗？杜雨萌也一本正经地起身围过来，还真的去抱了抱沈小军的大腿，一本正经地道是粗大腿。沈小军开始还没有反应过来，以为是自己能吃变胖了，还低头看着杜雨萌抱了一下他的大腿，嘴上说道：有吗？我自己没觉得我大腿变粗了，他只觉得肚子大了。显怀了吗？肚子是渐渐隆起来的了。海童和杜雨萌哈哈地笑了起来。沈小军愣一下，反应过来，好笑地轻拍了一下好友：好你个海童，调侃我，反正雨萌抱了你的粗大腿。海童笑眯眯地用叉子插起一块果肉，喂进了好友的嘴里。沈小军看着杜雨萌，暧昧地道：雨萌还需要抱我的大腿啊，抱紧你的大腿足够。那是战家未来的4少奶奶，战家就是杜雨萌的后盾，根本不需要抱谁的大腿。海童朝他眨眨眼，沈小军就知道杜雨萌和战一阳的是有变化。他很快就错开了话题，有疑问也要等到杜雨萌走后再问好友。下午3点50分，海童就要去幼儿园接阳阳放学。杜雨萌没有再跟着海童去接孩子，他选择留在书店和沈小军聊天。沈小军爱看，他还让沈小军介绍几本给他看。沈小军笑道：你平时有时间看吗？睡前可以看书，看上一会儿就会犯困，容易入睡。那你喜欢那类型的书？杜雨萌默了默后，小声问道：有那种女追男的吗？沈小军挑了挑眉，猜到他和战一阳之间不顺利的原因，便说道：有是有，不过作者们大多数会省略了女追男的细节，往往是用点字数交代一下女追男，追不到或者勉强在一起，等到男的白月光回来就分手。分手后，男的又发现自己早就在不知不觉中爱上了她，然后就是追妻火葬场这类型的，你爱看吗？杜雨萌无语了片刻后问道：没有女主从头到尾追求男主，追到最后才抱得美男归的。顿了顿，他又说道：算了，不看这种，介绍几本大女主文给我看看，就是咱们女主叱咤风云的，真正的不依靠男主，靠着自己闯天下的大女主文，不要那种打着女强文。实际上女主遇到了任何困难都靠男主或者男配们帮她解决的，这类伪女强文我不要看。沈小军想了想，起身绕出收银台，去最后一排的书架上拿来了几本古言。他将那几本古言递给杜雨萌，说道：这套属于强强联手，男强女强的那种，可以看看。我平时喜欢看宅斗文、种田文，对于这种烧脑的权谋文我不太感冒。杜雨萌接过了那几本书，翻开来看了看后，便合上了书本，说道：多少钱？我买回去睡前翻看几页，有益睡眠。他并不喜欢看，不爱看的人看着就容易犯困。的确是有益睡眠。喜欢看的人那是越看越上瘾，不看完都不想睡觉，反而影响了睡眠。不用钱，我送给你，就当是见面礼。你和海童熟了，是海童的朋友，也是我的朋友。杜雨萌也不跟他客气，道过谢，便将几本书塞进了他的包里。海童接到了洋洋后，并没有去战氏集团打扰战印。战印今天很忙，连陪他吃饭的时间都没有，他不想去打扰他，让他分了神。陆东明也忙，所以海童带着洋洋又回到了书店。杜雨萌还在书店里看到海童牵着洋洋进来，
他笑着朝洋洋招招手，洋洋，来，让我抱抱。洋洋还记得他在小姨松开他的手后，他小跑到杜雨萌的跟前，甜甜地叫了一声，然后就被杜雨萌抱了起来。洋洋又向沈小军问好，沈小军摸了摸他的头，对海童说道：“洋洋是不是长高了点？我看他好像高了。”是长高了，也长了几斤肉。他姨丈说他不多吃点，寒假去和小伙伴玩，打不过人家。沈小军笑道：“那是要多吃点，长高了，体重上来，打不过压也要压赢人家。”洋洋说道：“龙庭很大力气的，他自己都知道很多方面，龙庭都比他厉害。不过姨丈说了，每个人都有优点和缺点，让他不用去和龙庭比较，人比人很容易气死人。何必去跟别人比较呢？自己知足就行了，知足常乐。”洋洋有水果和点心，要不要吃点？杜雨萌问他。洋洋点头，他小手指向点心，我要吃点心。杜雨萌拿了点心给他，他便安静地窝在杜雨萌的怀里吃着点心。洋洋真的好乖。杜雨萌低头看着小家伙，对海童说道：“我其实不太喜欢小孩子，觉得他们很烦，老是哭闹。昨晚见了洋洋，改变了我对小孩子的些许看法。洋洋有时候也会哭闹的，不过他很容易哄，哄一哄就不哭了，自己会去拿纸巾擦眼泪鼻涕。洋洋受他小姨影响，变得很喜欢吃甜食，现在吃着他爱吃的点心，当然安安静静的。”杜雨萌笑，调皮，爱哭闹，可能是孩子的天性吧。海童想到了君言，他说道：“A 是君家，你知道吗？他们家的孙小姐就很听话，真的很好带，不怎么哭闹的，才几个月大，醒了就自己玩，或者发出啊啊的声音，引来大人抱她。他孪生哥哥反而爱哭得很。慕情说，当哥哥的总是在哭，当妹妹的就在看，像是在看哥哥表演哭功一样，好笑得很。”慕情当了妈妈后，她的朋友圈经常分享两个孩子成长的点点滴滴。海童与他是好友，能看到他的朋友圈。虽说两个人身处两地，海童却等于是看着君言一点点长大。小女娃越长越像叶君博，漂亮可爱。慕情就说闺女以后连性格都会像爸爸的。沈小军摸了摸自己的肚子，说道：“我肚里这个估计是个调皮蛋。”海童笑：“我听战印说你们家苏南以前也是很跳脱的，后来才变得稳重，等宝宝生出来才知道怎么样。我肚里这个，希望能像现在的洋洋一样好带。洋洋2周岁以前也是不好带的。”谈及孩子的话题，杜雨萌插不上话，她都还没有将自己嫁出去呢。有目标，但不一定能嫁成。大家闲聊了一会儿，学生们就放学了。洋洋坐在收银台里面玩着，3个大人则忙碌起来。忙到天色暗了，学生们又上晚修。海童对2人说道：“我们一起去吃饭吧，我想吃火锅。”沈小军提了要求。海童说他又吃火锅，你最近是不是老想吃火锅？冬天我一向喜欢吃火锅。海童看向杜雨萌，杜雨萌说道：“我随意，你们说去吃啥我就吃啥。大肚婆的话说了算吧，咱们去吃火锅。”沈小军笑，说的好像你不是大肚婆似的，你肚里那个就是比我这个小1个多月而已，小1个多月也是小，到时候你的宝宝出生了，我宝宝还在肚子里。海童拿起外甥的小书包，招呼着小家伙：“洋洋，走了，我们去吃火锅。”洋洋欢喜，他也喜欢吃火锅，人多热闹。小姨，我姨丈、苏叔叔和陆叔叔会过来一起吃火锅吗？洋洋绕出了收银台，本能地张开双臂，想让小姨抱他。记起小姨肚里有小弟弟，他长大了，也不能让小姨抱，会累着小姨的。他马上就放下了伸出去的手，随即他2脚腾空，是杜姐姐抱起了他。你姨丈他们没空，就我们4个人去吃。洋洋哦了一声，觉得人数还是少了点儿，不过现在就只有4个人，就4个人吧。关了书店的门，
遇到隔壁店铺的老板，海彤和沈小军都跟他们打声招呼，或停下来闲聊几句，然后就在别人笑眯眯的注视下上了车，很快离开。这里的商铺老板并没有换人，还是以前那些，是见证了海彤两人走入豪门的人。一位老板娘感叹的道：“小军和海彤真是好命，特别是海彤，真让人羡慕嫉妒恨呀。”沈小军家里是拆迁户，房子商铺也多，每个月收的租都是很多人一辈子挣不来的钱，他是不缺钱的主。海彤在嫁入战家时，除了开书店，还要编织那些小玩意儿放到网上去卖，多挣点钱。哪怕他当时的月收入在管城来说也很好了，跟有钱人相比还是属于穷人之列的，但架不住人家命好呀，一下子就飞上了枝头变凤凰，成了管城第一大豪门的大少奶奶，现在又怀孕了。只要她生了儿子，就等于是给战家生了个继承人，她在战家的地位会更加的牢固。郑叔都说了，人家天生的富贵命，命里头有这样的富贵，羡慕不来的。命里有时终须有，命里无时莫强求。郑叔已经学到了2把刷子，我叫郑叔帮我看看。郑叔总是笑笑说，让我安于现状就好，我这一辈子就这样了。那小老板说，老婆，你这样子很差吗？咱们家有房有车有存款，在管城市中心有房，就超越了很多人。现在我们只需要操心2个孩子的学习问题。被老公这样一说，那老板娘顿时说不出话来。也是，他们的小日子无法和海彤相比，但也超越了很多人，知足吧。在去吃火锅的路上，海彤接到了穆晴打来的电话。海彤接听后，先听到的是叶瑶啊的声音。晴晴，叶瑶在做什么？海彤笑问道。穆晴是一手抱着儿子，一手拿着手机的。他说道，看到我拿手机打电话，要抢我手机，不给他，他就在大喊大叫，要我给他手机玩。海彤笑道，买一个会响的玩具手机给他，有的他还挺喜欢玩，就是喜欢玩，看到我拿了手机就想抢，大概是把我的手机当成是他的吧。彤彤，吃饭了吗？穆晴问了海彤又一句，又似是对别人说话，抱叶瑶出去走走，免得在这里吵死人。小家伙不是大声叫喊就是哭闹，真的是个爱哭猫，跟军勤的儿子有的一拼呀。保姆抱走了叶瑶，那个不怎么爱哭闹的军言，早就不知道被哪位长辈抱走了。听话的乖巧的宝宝特讨人喜欢，主要也是军家的女儿少，目前只有军言一个女儿，其他的都是男孩子。我们打算去吃火锅，在去火锅店的路上。你这么有空的，给我打电话，想我了？穆晴笑道，想呀，你又不来看我。我倒是愿意过去看你，但是我出门带着2条小尾巴，总是没有自己一个人时那么方便自由的。军言鬼精得很，穆晴要出门，他就会哭几声，或者老是踢着哥哥，把哥哥踢得大哭。小宝宝是才几个月大，还不会说话，却知道怎么把妈妈引过来。次数多了，穆晴就知道，只要女儿一哭，就是想跟着她出门。她出门若是带上了一双儿女，闺女就不会哭一声。一般情况下，只要方便，她都会带上2个孩子，让保姆跟着能帮忙带带娃，但不如自己一个人出门时方便自在的。洋洋在你身边吗？在，你找他。龙婷回来了。穆晴会关心地问洋洋的近况，但不会特意找洋洋，除非是龙婷回来了，龙婷想和小伙伴通电话，穆晴才会特意找洋洋。刚回来，他们那里放寒假比我们早一点，已经放寒假了，就迫不及待地跟着他师公回来了。老神医也惦记着君妃，所以龙婷一放寒假，爷孙俩收拾收拾就坐飞机飞回了 A 市，住进风尘山庄。龙婷说要和洋洋说话，海彤笑着，好，我把手机给洋洋，让他们俩聊。洋洋下周才能放寒假，
他说了放寒假就让我带他去你那里玩上一段时间，等他姐姐放年假回管城了，洋洋才会想回家跟妈妈一起过年。我告诉龙婷了，她开心的不得了，说明天就让我带她去买礼物，等洋洋过来了要送礼物给洋洋。穆晴说着便把手机给了身边的杨子。龙婷听到是海童的声音，她礼貌地向海童问好，海童应了她，就把手机给了洋洋，让2个小朋友们包电话粥。2个小朋友一直聊到火锅店，洋洋才不舍得对龙婷说道：小姨，君姨还有杜姐姐带我来吃火锅。龙婷，我要下车了，先不跟你聊，等我放寒假了，我和小姨去你家里玩，姨丈答应我的了。好啊好啊，我已经放寒假了，一放假我师公就提着我回来了。师公惦记着君飞弟弟，还没有回来时，师公一天也要跟师傅是频800回，要看君飞弟弟。师傅都烦了师公，说干脆就把君飞弟弟交给师公带回山里养着，反正师公有带娃的经验。师傅是师公养大的吗？的确是有带娃的经验，不过四叔不肯让师公带走君飞弟弟。虽说君飞弟弟是个爱哭鬼，经常哭闹的让四叔头痛，四叔还是很疼爱君飞弟弟的，说他和师公住的地方太冷了，君飞弟弟太小，受不了那么冷的天气。也是师公住的地方几乎与世隔绝，春秋冬3季都冷，只有夏天才会暖和一点，现在还处于大雪纷飞的季节。每天他醒来的第一件事就是被师公逼着出去扫院子里的积雪，一边扫雪一边练功，这样的苦日子君飞弟弟是适应不了。龙婷觉得自己现在过的日子太苦，他也舍不得让弟弟过那种苦日子，他是天天练功，运动量大才能熬住寒冷，太不容易了。龙婷觉得同龄人当中他是最苦的那个，羡慕洋洋呀。洋洋虽说爸妈分开了，但洋洋的小姨和姨丈很爱他，是在被爱包围中成长。龙婷知道养父母一家人也很疼爱他，师傅和师公还有那些不是师公也算是师公的爷爷们都很爱他，可他没有亲爸亲妈了。别看他年纪小，由于生活的环境加上身边的都是江湖传说中的高人，教了他很多，他知道自己真正的家被人灭了满门，只有他一个人被保姆带着逃出来，但是保姆阿姨为了保住他的命也丢了性命。他被穆妈妈捡到时连话都说得不利索的，我也想你师公老人家了。洋洋去过风尘山庄，见过老神医，很喜欢那个有点任性的老爷爷。龙婷笑道，我师公说他只想着我君飞弟弟，我还会想着你，想我弟弟妹妹。那你去吃火锅，等你来了，我让我妈妈也请咱们去吃火锅。好，2个小家伙很老成的约好了以后要一起吃火锅，然后互道了再见。龙婷将手机还给穆晴，穆晴笑问他，跟洋洋约好了？龙婷点点头。穆晴拉他近前，帮他整理了一下衣衫，觉得他又长高了，说道，明天妈妈带你去买几身新衣服，你这些衣服有点短了，小孩子长高快，每年都要换新衣服，特别是龙婷，她每天都要练功，练功容易饿，胃口就好，吃得多长得就快。她和洋洋差不多的年纪，但她现在比洋洋高了快1个头吧。同龄孩子的身高，她绝对是排第1的那个。谢谢妈妈。龙婷很开心，穆妈妈，我还要给洋洋准备礼物，明天你带我去买衣服时，顺便带我去买礼物好吗？我自己出钱，我有钱的。师傅每个月都会给他零花钱，那些老爷爷也总担心他没有零花钱，来一次就塞给他很多钱，师公不会没收他的，让他学着自己管理他的私人小金库。穆晴笑道，可以啊，明天带你去买衣服，就买礼物。他没有说帮孩子出钱买礼物，就让龙婷自己花钱。一是龙婷有自己的小金库，他不缺钱的；二是已经让龙婷学着管理他的小金库了。
就让他自己掏钱，是他要送礼物给洋洋，当然得他掏钱。我该送什么礼物给洋洋？龙婷似是在问着穆晴，又似是在自言自语的。穆晴温和地道，既然是送给洋洋的礼物，当然是送洋洋喜欢的东西。龙婷顿时纠结的道，洋洋最爱吃，他玩具太多，什么样的都有，那就送他喜欢吃的。他不挑食，能吃进肚子里，不会死人的。他都喜欢吃，我岂不是要准备很多很多的礼物给他？龙婷似是有点肉疼他的钱了，他抬头望着穆晴，似是想让穆晴帮他出钱，又不好意思，因为他刚才说了送给洋洋的礼物他自己出钱，那是他的朋友，不管是施工师傅还是叶叔叔和穆妈妈都教导过他，他以后是男子汉大丈夫，要讲信用，不能出尔反尔。对了，他们只说他以后是男子汉大丈夫，顶天立地的，不能出尔反尔。他现在还没有长大吗？还不是男子汉大丈夫，是不是可以出尔反尔？龙婷黑眸咕噜噜的转，他是很想说，不过对着穆晴温柔的笑脸时，他最终没有说出让穆晴帮他出钱的话来，觉得那是啪啪打脸。忽然龙婷想到了他跟着施工回来之前施工的那些好朋友，他平时都亲亲热热的叫着爷爷奶奶的人，都送了他很多礼物，让他惊喜不已。他们送的都是字帖呀、描红呀，让他寒假要写完，年后回去。他们会检查的，要是没有完成，就不给他新年红包了。那些爷爷奶奶们给他的红包特别的丰厚呢。他需要挣钱，施工总说他长大后要花很多钱，让他要学会挣钱，挣到钱了，也要学会如何用钱来生钱。说他有了钱，有了一身本事，就不用怕被人欺负了。他还小，回到家里，叔叔婶婶们总是说他是个小屁孩。就是个小孩子吗？小孩子哪里会挣钱？无非就是把长辈们给的红包存起来。龙婷虽然不喜欢写那么多字帖以及描红，但是为了能拿到更多的红包，他决定花几天时间写完，赶在洋洋过来之前，他完成了任务，就可以放心的和洋洋玩了。穆妈妈，我给洋洋也买些字帖和描红本，他会不会喜欢？你的意思是买些字帖和描红本当成礼物送给洋洋？穆晴是知道龙婷带了一书包的字帖和描红本回来，还有一小部分是简单的加减计算题。龙婷过了年才4岁，但她的学习进度比别人快很多。那些高人教育孩子果真与众不同，不是资质极好、悟性极高的人，根本就跟不上他们的教育。当然了，不是极好的孩子，他们也不会教。龙婷一本正经地答道：我书包里装着那么多的寒假作业，都是那些爷爷奶奶送给我的年前礼物，我欢喜得很。他后面那句话咬得特别重。穆晴敢说这小子打开书包，看到塞满了一书包的额外寒假作业时，有扔了书包的冲动，也知道了龙婷平时的学习压力有多大，跟着一般高人混日子都不好混的，但却是无数人做梦都想也想不到的机缘。我和洋洋差不多的年纪，我都喜欢的，他肯定也喜欢的，所以我也想给洋洋送这样的礼物。送吃的话，他喜欢吃的东西太多了，我一下子买不了那么多。穆晴说他不是心疼钱，舍不得花那么多钱了，还是你要写那么多额外的寒假作业，也要拉着洋洋下水，实现有福同享，有难同当。龙婷的小脸一下子就红了。穆妈妈真聪明呀，看透了她的小心思。龙婷，洋洋喜欢吃的，你可以挑几样先送给他，等下次你们再聚首时又送几样给他，每次送不同样的，保管他开开心心的，不用一下子送完他喜欢吃的东西的。还有，你既然要给你的小伙伴送礼物，就要大大方方的，这样你送也送得开心，收的人也能收得开开心的，不要为了一点小钱就伤了兄弟情。穆晴严肃的教子，你的小金库，穆妈妈没有动过你的，但知道你并不缺钱，送点洋洋喜欢的东西。
要不了多少钱，你不必因此纠结钱的问题。龙婷的脸更红了，她小声说：师公说我要挣钱，要存钱，说我以后用钱的地方会很多很多。我就怕钱花光了，买点小礼物不会花光你的钱，你送礼送在你能承受的范围内就行。还有钱要挣也要想办法光明正大的挣，而不是靠着抠门，靠着坑别人来挣钱的。这小子的小金库都有几百万了，不过是送几样洋洋爱吃的东西，能把这小子送穷吗？或许龙婷还不知道自己小金库里的金额代表多少，但他礼还没有买就开始抠门了，不仅不想送洋洋喜欢的，还想把自己不喜欢的寒假作业也送给洋洋一份。穆晴不得不严肃地教他：龙婷，你学的东西比你同龄人多很多，你小金库里的钱也是很多人一辈子都存不到的数额，能买很多很多东西的。明天妈妈带你去买衣服的时候，跟你说说外面的物价。妈妈不是说让你送礼就花光自己拥有的钱，而是在自己能力范围内拿出自己最真的诚意，为自己的小兄弟准备他喜欢的礼物。准备了就不要后悔，知道吗？小家伙应该是不知道物价，以为送点礼物就能送穷他，又加上师公给他灌输了要挣钱存钱的思想，导致他花点钱就害怕把自己的钱都花光了。你收到一书包的特别年前礼物时，你开心吗？你肯定是不开心的。既然你不开心，又何必让你的小兄弟不开心？洋洋是跟你差不多大，但你们两个人走的路线不一样，学习的知识也不一样。你能写的字帖，能做的加减计算题，洋洋未必会做的。龙婷与蹲下来的穆晴对视着，认真的道：穆妈妈，我知道错了。